拥有180年历史的淡水敬德宫呢，经过了4次的整建，今年呢再次重新整建也完工了。那么日前还特别举办了重建安座仪式大典，而淡水区长呢也代表新北市长侯友宜致赠神威万世的匾额。位在新北市淡水区老街靠近捷运淡水站附近的淡水敬德宫，也是长庚里内唯一的庙宇。而这一间祝顺大将军庙，虽然外观看起来较为小间，不过却是有180年的历史。过去经过4次整建，今年也再次重新整建完工。日前也举办重建安座仪式大典，而淡水区长也代表着新北市长侯友宜致赠神威万世的匾额。我们祝顺大将军庙已经成立已经180周年，那借由庙的重新来整建那安座，今天很高兴代表我们新北市长侯友宜先生来致赠匾额来再一次的祝贺我们祝顺大将军庙的安座，那也祝我们庙香火鼎盛，信众满天下，那来保佑我们淡水居民出入平安。那这部分再一次的代表市长来做一个感谢的意思。淡水祝顺大将军庙是长庚里内唯一的庙宇，供奉着泉州人士信仰的皇甫三将军，也是祝顺将军，相传为福建泉州乡土神，俗称将军爷。台湾供奉祝顺将军的寺庙其实并不多，最为人知的分别在万华、旗山跟淡水。而过去从早期到现在，也是淡水老街居民长期信仰的重要庙宇。非常感谢我们的区长代表我们新北市的市长来这个献殿同时我们祝福他这个气温都好祈求祝顺大将军庇佑风调雨顺，国泰民安，四时无灾，八节有庆，蓝天白云，女人吉祥庇佑众淡水镇民居民大家都平安顺遂，合家大平安大赚钱，感谢。淡水祝顺大将军庙香火鼎盛，过去一直是护卫后街仔一代居民所供奉，原本为民宅，后来居民集资建庙之后，曾经历数次的修缮，现在也形成伫立在许多公寓当中的庙宇。而庙方也感谢区长代表市长赠匾，也祈求祝顺大将军为淡水居民带来平安。记者许端一淡水采访报道。